连年战乱，田地荒芜，礼崩乐坏。后晋天福年间，关中大旱，饿殍遍野，征粮的铁蹄踏破村落，如同诗人韦庄诗中所记：“六军门外已将失，100万人家无一户。”张义军节度使张彦泽太尉军命安定县，所进诸户，每户数均资1担，粮食不够，用肉来凑。不要！副帅，晋元四州有38000户百姓。上天有好生之德，以民为食，此君为野兽。没用的货，老子咋养出你这样的窝囊废？你杀还是不杀？再不杀，老子就杀了你当军粮。儿子的命是父亲给的，父亲要杀就杀，只求父亲能饶了这些无辜的百姓。大郎，你既见不得他们吃别人的肉，便割了自己的肉，喂饱他们。佛祖，我儿慈悲，欲效仿你，割肉以示同袍。好啊，有事。不想在。放了他。太尉息怒啊！大衙内天性纯孝，还请太尉开恩呐！我不止这一个儿子。经元军上二郎，皆是我的骨肉。谁饿死我的骨肉，我便磨碎他的骨头，做军粮。把天子赐的荆节取出来。军中只听得太尉军令，听不得其他。如今太尉不在营中，便是天王老子来了，也得在这儿乖乖候。还请这位兄弟知晓通报，侍卫秦军副都虞候赵弘金持节在此，只为提调张义军、节度长书记张师围攻勘问。天子诏令，不得轻忽啊！天子，他说天子，认识吗？认识。阿爹，再这么耗着也不是办法，我给他这2份马蹄经试试。大郎，这是一镇节帅的原文，不可孟浪胡闹。两位哥哥，请啊！小弟有一事不明，想请教哥哥。小弟听说，面节如面君，
天子荆节当面，3军俯首，将帅屈膝，怎么到了此地，却改了规矩？你这小子，好不识趣儿！天子是太尉和令公们立的，而太尉和令公，又是咱们这些厮杀汉推戴起来的。也便是说，咱们这些臭丘巴，是令公和太尉的恩人，也便是天子的恩人。你们说是不是啊？是。天子给太尉和令公们荆节，那是为了报恩，岂是让你们这帮人拿到军中来耀武扬威、作威作福的？都别动！听你们哥哥的话，不要乱动。弟弟我气力小，手也不稳重，我伤了你们哥哥的性命。请张玉军节度使张书记张氏出来，天子有话要问。不知天高地厚，不长这些东西。你是张氏，你的密奏，朝廷已经收到了。阿爹，阿爹，有追兵，听题上至少1个队。大长大，走。我是侍卫亲军马步军副都虞候赵弘殷，回京复命，速开城门。此时的赵匡胤，连一个殿前承旨的官身都尚未取得。作为一名以节度使为人生目标的将门子弟，他无法想象，天下间竟然还有张彦泽这般毫无人性的节度使。他不明白，这头残暴的野兽是如何执掌一镇权柄的。他更不明白，面对这样的恶行，大殿内的君臣们又在意些什么？大衙内被太尉一刀割喉，当众烹了大衙内。
虫魔寨、骨肉迷，那是皇朝，不是朕的节度使。事涉国家重臣，儿臣以为理应查问清楚。此人构陷朕的节帅，离间君臣之意。荐送荆州，交由张彦泽自家处置。陛下，下官所言句句属实，请陛下明察。请陛下明察，陛下，请陛下明察，陛下。赵弘殷，末将在。你办得好差事啊！末将万死，末将万死。你也是同光元年当差的老人了，罢你为指挥使，留侍卫亲军司听命。谢陛下。我想不通，这样还有天理，还有王法吗？就因为他是节度使，因为他手里捏着1万多兵马，这就是天理，这就是王法。当兵的做了太尉，连自己儿子都吃得下去，畜生都不如。大郎，我没说错吧？爹给你找了一个浑家，是你贺伯父家的3丫头，早点把婚事定下来吧。朕一向诚信守义，契丹出于道义救了朕，那朕就应该诚信守约来报答。现在安重荣要打契丹，是想陷朕于不义，这仗是不能不打了。兵马未动，粮草先行。顺国节度使杜重威境内扩谷得100万户，只上报30万，其余皆入私囊啊！吴越国的共赋已经在路上了。对，朕还有吴越国。吴越国东面临海，南面与闽接壤，其余国境皆被强邻南唐包围。为求存续，吴越前世世代奉行善始中国之策，向中原王朝称臣纳贡，以保境安民。中原政权已借此在东南牵制南唐。在此战略之下，吴越国专注内政，发展民生，在乱世中维持了一段相对稳定的时期。去岁在建州，大军没了粮草，惨遭败局，成万的兄弟死在了那里。我们这些活着的弟兄就是想不通，中原那个丢了燕云16州的儿皇帝一句话，大王就把粮草都送了过去。背后我们讨个饭吃，兄弟们都不得歇着，这是何道？外甥日子过得久了，长脾气了，竟敢在这里妄议大王的教命。红俊参见胡令公。老令公这话，我等可担待不起。亡命黄华，谁敢轻忽？只是为了替去载出生入死的弟兄，好要些赏赐而已，才得与大郎君分说明白。老令公是军中元荣，此中的情弊，自然是晓得的。你是天福2年部的军纪，今年也有65了吧？回老令公的话，末将是7月的生日，全麻尺66了。当年徐载寺之乱，惹得先王好生狼狈啊！还是当今大王为父分忧，去宣州田家，做了上门女婿，这才收拾了首尾。我记得那时候，府上人人为难，不肯跟从。大王去宣州的时候，身边只带了你一个长随。往事已矣，
此事令人唏嘘啊！替大王分忧是咱们做臣子的本分。你是个忠心的，自然不会让主上为难。将周平剥去衣甲，拖出去，斩了。哎，老令姑，哎，大老君，大老君，末将不服，末将不服，大老君，令姑。军中这些酒吧，巍巍而不怀德，承平日子过得久了，难免被拦懈怠。令姑他这。大王既许了你兵权，郎君不可妄自菲薄。是。你看着胡进思把周平给杀了。事情发生太突然，儿臣来不及阻止。周平当年跟着孤去田家的时候，孤曾允诺过他，若是能活着回去，此生定护他周全。周平聚众讨要上次，祸乱军心。吾素望遗训，勿伤手足。兄弟之情，断了手足，难再续。传我的令，开内库，厚葬周平，连夜补发赏赐。内库为王上私产，不由户部、外府节制，不奉王命，一卷一厘亦不能支纳，职责所系，请记移，恕末将无礼。都将须看清楚了，这可是大王手教。末将粗鄙，便不得硬要真伪。已遣都校去请内衙戴太尉来此，请记移稍后。王命如火，恐不能稍待，便不得真伪，请恕末将不能奉教，得罪。戴太尉不到，但有一人进得门前10步，就地格杀。若来的不是沈文启，万事皆可推他。此人智略过人，我此时现身此处，他定然生疑。程昭院的杀才如何还不到？已经派人去请了。事发猝然，都将都监潘东主如大旱之盼甘霖，还望东主随下官速速进宫。库里没有足数的纯色绢帛，我去了也变不出来。东主，此事干系天大，若被人揭了盖子，不要说下官、都将、都监，便是几位太尉都难逃罪责。都将何能独善其身？纯色的不够，杂色的凑齐便是。去吧。那杂色的能凑齐吗？菲律和殿青都凑上的话，当时能凑齐。只是那还只是个屁呀！现在都已经火烧眉毛了，哪还有那么多顾虑？打开右柄、右丁、右屋3间库房，准备好木箱子。诺。下官东府安抚使司主管金义文字沈文启参见胡令公。
何成旭呢？快出来！末将何成旭对老雷公请安。谁给你的胆子？敢在王宫内公然抗拒王命？请老雷公息怒，末将知道错了，实在是代太尉曾有严令，厉声乐违法。几十年前老王起兵的时候，老夫便是内衙左校了。代孕他娘还没曾出过门子，你拿他来压我？末将吃了中央谋了心，实在是罪该万死，甘愿感受老雷公责罚处置。亡命如山，耽误了时辰，误了大事。老夫当着各都将士的面，架起大火炖了你。末将罪了。你们这群傻才，还懒在那做甚？还不快翻出来！快点！末将早已准备齐当，不敢误了申记一公事。何都将，本官未曾入库亲自拣选，收据回执要缓些时候给你了。末将醒得，公事要紧，收据回执，不劳申记一辛苦。3日之后，末将自己登门去取。这些绢帛有何不可呢？历来赏赐军卒，所费绢锦皆为黑灰两色，即便颜色再上一等，也至多为青色。绯、绿、靛、青皆为品级所用，庶人用之为僭越。也是，5品以上服绯，6品、7品服绿，8品、9品为靛青。其一，历来赏赐皆为纯色，此番兑换杂色，殊为有异。其二，下官手持王命，而其竟敢抗命，一直拖到胡令公亲来，这才领命，其胆大妄为，令人诧异。其三，历来出赏都是各衙司入库拣选，自行包裹装箱运，他却没容下官入库，直接装好送了出来，平白搭上几百个木箱子，这些可都是要在账面上销账的，难不成这些箱子钱他自家垫了？其四，历来出赏都是出账即签收据，他却连凭证都没当面要，口称日后自己来取。此事虽然方便，却不合规矩。事情明摆着，这是闹了家贼了。到底怎么回事？实在是末将吃了猪油，蒙了心。这等唬了外人的鬼话，说给申文琪听听也就罢了，拿来搪塞老夫，你当真是活得不耐烦了？内衙诸军向来是太尉管着，如今平白冒出个内外马步诸军都统军使来，未曾知会太尉，便要打开内库。末将也是心中惶恐，忧心坏了太尉的军法规矩，这才做下了糊涂事。你半分都不糊涂，你是聪明的过了头。统领亲卫第一都不过2年的光景，你便在西湖边上置了2处3进的院子，娶了9房妾室。你当老夫眼睛瞎吗？末将实在不敢欺瞒老太尉。任都将以来，受了外官不少孝敬，只是有2条，只手不敢有亏，营中粮饷不敢克扣空额。若是犯了这2条，末将情愿万箭穿心。敢不敢，犯不犯，不是你这张利口说了算。你将内库2年出入的账籍送到老夫府里来，你死不死，总要查验清楚，才有公道。谨遵老太尉军命。
欺上瞒下，鸡鸣狗盗。何承训不过一介都将，公然倒卖王家私产，胆子实在太大了些。内库资助绢帛珍宝万千，都是寻常人家难得一见的东西，但凡流入市面，东西两府各处州县地方官吏岂能无所察觉？如何能做得滴水不漏，上下不闻？大郎兄，如愚公，这箱子你们可曾见过？这箱子怎么了？官府藏运绢帛用的都是大箱子吧？东府库藏所用的箱子，皆是长宽3尺见方的大箱子，确实未曾见过这等长3尺、宽1尺的小箱子。这就对了，这小箱子我却常见。西府城中18家挂山月社招牌幌子的门面铺子，所售卖布匹、绢帛，均用的是这等小箱子。九郎，此事干系非小，你切莫卷进来，开开心心的当鱼帐子便好了。小弟醒得了。未知客从何来？我家东主已在听雨轩恭候大东主多时，请大东主移步。云清兄，久违了。程兄，快请，请。今日却有什么菜色？速速报来。启禀东主，上一遭试过一次厨的鱼虾小厮，却也请来了，颇费了小人一番心思。论及调制愉快的刀下功夫，楼里的鸡年老厨却不及这小鬼头之万一。今日大东主登临，正好让他好生伺候一番。口腹上的事，我跟云清兄都不甚在意，人要妥当，这才是大事。东主宽心，那小厮惯常在鱼肆码头厮混，许多老鱼子都识得，是知根知底的本地人。罢了，下去吧。程兄，世子已薨，如今的大王身子骨也不大好。试问这萧墙之内，哪位王子出头啊？前王诸子，以大郎君声望最隆，三郎君兵权最盛。只是此二人都是过继子，大郎君乃前王之兄武炼公长子，三郎君本家姓孙。都是假儿子，当不得真。有人说，周平带头闹事，背后撑腰的是代孕。这个事儿，你怎么看啊？若真有代太尉撑腰，周平死不了。代院是儿臣的姑父，儿臣在西边手握兵权，代院在内廷掌管内衙军。即便没有好事之人的谬论，为了大局周全，恳请父王罢了儿臣的兵权。吴越的周全，还望你们守候。儿臣当万死不辞。如此说来，如今前王的亲儿子里，有能看的。六郎君称得上老成毛国。
大王，六郎君来了。传他进来。诺。简教太傅，镇海镇东节度副使，参丞相府事，臣洪佐觐见大王。每次都是这样啊。你不嫌啰嗦，姑都嫌你聒噪。明明是个少年，你装什么老成持重啊？怎么？你还非要姑赏你个暂拜不明不成？臣知错。有郎比你小不了几岁，你看看你们两个在一起，一个稚气未脱，一个老气横秋的。九郎不曾进相府。进了相府，便不是姑的儿子了。礼不可废。姑想让你喊一声阿爹，就这么难吗？在家为父子，走事论君臣。钱家的这位六郎君，竟然是如此一位妙人，有如此一位老成谋国的郎君坐镇内廷，你这参耗子居然还敢如此肆意搬弄生意？家也大了，立国的时候长了，难免要生出一些城狐射手。我不过是个经手的，真正靠这些生意吸血发财的，还不是国中这些勋贵子弟、军中宿将。东主，头菜来了。可有名号？这酒壶乃是1等1的细瓷，那里的酒乃是自家酒房酿制的新酒，名为月夜。这鱼长24拱，故为24桥明月夜。好名字，云清兄，请，请。细嫩鲜滑，入口即化，果然有点意思。赏，快谢赏啊！小人谢贵人的赏。罢了，下去吧。侯长侍留意下，此人姓甚名谁？鱼刺上的鱼子纹换作酒精，只因曾亲眼见他入水徒手捉的一条酒精大鱼上来。姓什么？却不知晓。见了金子不猛然也不狂喜，反倒错愕。看来这金银鱼他并不新鲜，或贵或利，一分不多，一分不少。这是大户人家教养出来的子弟，礼数上毫厘不差。那人靴子底下没有泥，却透着一股邪腥之气，应该是自海路乘船过来的。海上波涛汹涌，可是凶险的紧，所以船不会小。这小子竟是细作眼线，小人这便去拿了他新闻。追不及了，两奉上贺礼，在西府盯着咱们的又何止1家2家，拿也拿不过来。不过此子年纪轻轻，出下手段了得，怕是有些家世。你去市舶司查一下，今日入港的商船最少300辆以上，入港的时辰应当是卯时到40之间，应该不难查到。
别躲了，里边气闷，出来吧。哈哈哈哈哈哈！饿了，可有吃食？你们几个留心脚下啊！留心脚下！你们两个轻点抬啊，都慢着点。哎，哎呀，都小心些！再要如此粗疏，自家跳下去喂鱼，都抓紧捉起来，快点，都抓好！快，抬走，抬走，抬走！被足下见笑了，实在是饿得很了。多蒙馈赠，足感厚德。黄龙岛的于大娘子，是你什么人？在下，并不知于大娘子是何方神圣，东海之上闻风丧胆的黄龙海贼，却是听说过的。如此说来，你潜入山岳社，并非为了生意。那要看足下与山岳社做的是什么生意。都慢着点，都慢着点！哎，你们几个都小心点！出事了！是黄龙社的人。大东主尽管安心处置，小人蒙大东主一饭之恩，尚未回报，不敢擅离。大东主若不放心，可遣一二心腹在此守护。仔细伺候好这位小郎君，莫要怠慢。郎君慢一些，快点！加油！帮助我吧，帮助我吧，哥，帮我出来，帮我出来，哥！老实点。这位英雄，我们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你最好少说话，要不我就把你的舌头割下来喂走。啊！
海丘船。在这个距离上，他们可以用剑将咱们一个个钉死在船上。来的是秦淮社哪位东主当面？快请上船一叙。飞云长剑，剑就是命，须臾不可操之人手。让他拿着吧。秦淮社李元清，见过大知司。原来是大东主当面，请恕文秀不恭。哼，元清此来孟浪，也实在怪罪不得大知司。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。海上的风浪虽大，亦非法外之地。某纵横半生，未领过吴越国一文俸禄，也未吃过前王一粒米。吴越之法，与我秦淮社何事？黄龙社虽不成器，好歹有蒙冲8艘，海丘16，货船无算，往还高丽、扶桑、琉球3幅旗。在这东海之上，我等便是法。船可以给你，人和货不行。赤金500斤，买人买货。800斤，600斤，750斤。天下江山分崩离乱50、60年，谁的日子都不好过。650斤。是啊，乱世营生，家家有本难念的经。700斤赤金，少1厘1毫。大东主自请回船备战。700斤便700斤，船外那小子送与某家，做个天头。1000斤，人和货我买了。啊，750斤买人和货，250斤买我自己。小人乃山岳社少东主，这南唐贼绑了我，索要货物为酬金。大知司只需扣下人、船、货，连同小人一并送往衡州。赤金1000斤，1厘1毫，聚会不少。大知司，这小子胡言乱语，莫要被他所蒙蔽。兴州海上，信以为先。700斤赤金，说定了。大知司真乃是信义君子，元清佩服。外头那个，价值250斤，大东主买吗？加价300斤，我买。涨到300了。大东主要跟吗？你与程昭月究竟有何干联？程昭月有2个女儿，一个16，一个12，确实有个儿子，尚在襁褓之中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为何要自称山岳少东？小人……阿就问你最好说真话。若是有1句假话，便切你1只耳朵；若是2句，便切2只；若是3句，你的鼻子可就没了。这是真话。头却热。铠甲。山文铠、乌锤甲2当铠都有，连明光铠都见了1副。李元清，他本就是南唐的坐探头目，黑云都的都帅，
何必不辞辛劳，远赴波涛，跑到吴越来买甲？南唐的兵也不至于穷到这等地步啊！应该是带别人卖。秦淮社自己不需要买家，他将人都买去了，便是不想让你查到上家的身份。等那小子醒了，或许能认出来。总觉得这小子像一个人。250，你醒啦？快喝了。什么时辰了？这是何处？你发了一宿的热了，出了这许多汗，又酸又臭，这张榻怕是要不得了。这是阿舅特意给你开的药，喝了便好了。给，甜的。你饿了吧？你的吃食在外面，我去给你拿来。沈秋公，沈秋公，沈秋公，小人是学问啊！你可看得仔细，那确实是一条海囚船。千真万确是一艘海囚船。明州水营？不是。那个时候出现在那个地方，不可能是明州水营。那又会是谁呢？黄龙岛。都是同胞兄弟。六郎何其规矩小事，七郎又如何机警明明？偏生个九郎，从来不让人放心。眼下说这些已是无用。看来这一番，又得是你我去走一趟了。李元清此人的身份你可知晓？南唐秦淮社的大东主。你如何知晓？听你们在船上说话听来的。你为何会在秦淮社的船上？这个问题可以不答吗？那我换个问题，你是否知晓，那天夜里来的那艘货船是谁家的船？山岳社。你如何知晓？这次能说吗？能说，猜的。哎，你这250。嗯。那你来猜猜看，那天夜里他们交易的是何样货物？这个我可是真不知道。那我来告诉你，他们交易的是铠甲。啊？这漏了刑期的可不是一般武士，这是铠甲，便是官宦人家私藏衣服，都是谋逆的大罪。盗卖铠甲的事情一旦揭而出来，可是要问大逆的。合族男子问死，女眷皆入教坊。照你的意思，老爷子是盯上此事了。嗯，却也未见得这么快。只要手脚迅捷，还来得及补救。太尉。哦，此番出库的赏赐有什么不同吗？不曾有啊，比往日的都妥当。比往日的都妥当啊？怎么说？往日出库的赏赐呀，不是黑便是灰，而此番呢却是大红，那颜色呀，又鲜亮又好看。拿回家去，家里的老娘婆娘裁成衣裳穿在身上，甚是体面。都是绯红。
咱们内直都拿到的都是大红，听说别的都有的是绿，有的是青，也有黑灰两色的。如此说来，都是杂色。我知道了，你退下吧。是，末将告退。何成军这个傻才，好大的胆子！杨老三，你疯了！上次带兵冲闯内库，你有几个脑袋？都给我听好了，在这个院子里，是人家何都将和狄都兄弟们的财产，我们只管将所有的账房与仓库上锁，然后便退出院外，只管守住外围，不许人进，更不许人出。明日午时之前，若要跑出去一只耗子，钻进来一只蚂蚁，都是咱们兄弟们的罪过。连头，擅自带兵封锁内库，我这便去禀报大王。不许你去禀告大王。老太尉，明日一早，老夫约了东府使军，彻底搜检内库，所有的账目、凭证、库存，字迹刻旗，一律封存。待明日搜检审核之后，老夫自会禀告大王，到时候该砍谁的头，便砍谁的头。动手！这老不死的猝然下手，连个转圜的余地都没有。其他东西都好说，库里的假尚未补齐，明儿一旦查起来，这账是无论如何也平不了的。这老傻才，存心要置我于死地。要不，把账房的锁砸开，先把账做平了再说。如此妙计，是如何被何都将想到的？新做的账能看得出来，再加上你把锁头砸开了，岂不是此地无银300两？瞒不过的。库房和账房都上了锁，既做不了账，也补不了甲，难道便如此坐以待毙，等着人来砍头？程某倒有一计，就是不知道何都将的胆子够不够大。头都夹到脖子上了，还说什么够不够胆子？福儿过来。喂，250，我后来加价了，300。不算，就是250。你有何事？我阿娘和阿舅，请你去前厅。白日间不是见过了吗？说也说了，问也问了，还要如何？这一遭不同。又有什么不同？我家阿兄回岛了，是他要见你。你阿兄？水丘公，三哥，
三郎能将虎子带回来吗？准定是能的，你就放心吧。余家娘子不会迁怒于虎子吧？你就安心吧，他根本就不是那种人。早点歇息吧，姑的身子恐怕是熬不了夜了。不好了，来人呐！不好了！大王，出了什么事儿？大王，开门！不好了，大王，是李春月啊，是内库，这李春月他走了水了呀！快！这小鬼头，口中半句实话也无，倒真有乃父之风。大娘子此言有失公道。小子并不知威震东海的黄龙社东主娘子，原是我家三哥的亲娘。大知司也未曾对小子言讲，大娘子原本实得父王。月黑风高之夜，大知司杀人夺船，吓得小子一颗心都要跳出来了。小子实是不敢不谨慎从事。你谨慎的并不为错。早知你是从凤凰山上下来的，说不定便直接扔到海里喂鱼了，哪还留得你到此刻当面饶舌？母亲，罢了，不和你们这些小辈在这儿聒噪了。我身子有些乏了，要去歇息了。有什么事，明日再续。恭送母亲大人。行了，你们兄弟自叙话吧，我也乏了。真娘，阿佑，随我回去歇息。是阿舅。恭送舅父。三哥，回去再收拾你。当值啊？谁当值啊？回禀皇上，今日是双日子，按规矩，该胡令公轮值内衙。何承运何在？让何世玉那个杀才滚出来见我！末将，末将拜见令公。眼通，如何是你？回禀令公，末将一直在乡里边救火，还有4、5处火头尚未熄灭。我是在问，你如何会在此地？何承运何在？回令公，这火起得突然，末将一直在奔走救火，未曾见到何都将。拿下！令公饶命！令公饶命！末将冤枉！末将是奉了在台位的机令，才封锁李承彦的。救人自有铁匠的胆子，也不该自作主张啊！令公，令公。皇上，让我闯监狱吧。林公，大王，臣在。宫内
走水，烧了几个旁院，无甚紧要。小于内外，不得慌张从事，善行谣言者，斩。陈凤教。皇上，皇上！如何了？此时宫内尚未戒严，若要嘱托正当其时，再耽搁半个时辰，怕是便来不及了。如此说来，现在不走更待何时啊？何都将可曾看到了什么？胡令公背着王上，刚刚过去了，还拿了盐桶堵着嘴，想必还未来得及细问。现在不问，稍时也要问了，快走吧！啊，背着，正是，怕是不大好。若真是不大好，那可真是大好了。这鸡是怎么了？大王，大王是怎么了？快！夫人，请夫人恕老臣无礼，请吴夫人偏殿安置。夫人请宽心，明日老夫竟当当面负罪。选一个妥帖之人，传唤2名公仪来要但愿。是。务必谨慎小心，不得走漏消息。胡金思素来英明阔绰，万万瞒不过他的。既如此，趁着宫中大事未起，早早散出宫去，各自归家等死吧。先生此计有几分把握？若王上身体并无大碍，便只有2分机缘。我从此一病不起，却又如何？8分机缘还是有的。说实话，启禀督监，王上脉搏极浅，切直无根。说人话。回督监，这腹肺之象，乃是1家气绝脉之一。这王上恐怕是病因呢？自去岁孝献世子后事以后，王上悲情入心，伤了肺经。冬天的时候又染了风寒，迁延近100日，早已根基动摇，沉疴直入肺腑。今夜骤然惊怒，一并发作了出来。有法子救治吗？臣等无能，臣等无能。尔等听着，大王病危，内外宜居，这是要命的当口。我不管你们用什么法子，务必让大王醒转。启禀督监，若是以金针刺百会、似神聪、神庭，或让王上醒转片刻。只是这手段触动生机，催行经脉，这一口气上来容易，却是万难为继的。我晓得了，用针吧。这万事卯担着，
不干你二人罪责，用针吧。怒。大王，现在什么时辰了46刻刚过，还有多少时辰？老臣万死请大王交代大事。令公留下，其他的人出去。诸军都指挥使西安侯弘佑参见文武，视同天地。老臣不辞万死，请大王收回成命。怎么，三郎不合太令的心意？自古君王有真儿子在膝下，万没有立假儿子道理。三郎虽为大王养子，却也是元帅府孙廷甫所生。大王居5岳12州之地，100万军民，托付一个命令养子，如何能使内外不一？如何能使朝野相安呢？明宗皇帝也非太祖皇帝亲生，所以明宗一死，石敬瑭便篡了他家天下。这中原天子，既然假儿子做得，好女婿便也做得。大王，中原之地乱了几十年了，父子相残，君臣世序，乾坤颠倒，有些事迫不得已，所以将错就错。咱们5岳却不止于此。孤也觉得不止于此。快叫刘郎入宫。大王宣六郎觐见。老刘刘老，这是何意？大王教命，只选了六郎，未曾选得七郎，请郎君殿外候教。阿爹，阿爹，阿爹。是啊，我跟你阿爹讲君臣之礼了。终有一次，刘
去年4月，五郎没了，故便让你入了相府，参决守正。你是一个临大事有静气的，只可惜时候太短了。故本想再替你撑个1年、2年的。父王不要说了，父王赡养圣体，国中、家中文武公卿、宗亲兄弟，12州69县100万军民，可无洪作，不可无父王。父王，父王。刘彦琛，平日里却不知你是个有胆略的。老夫奉王命统领内衙兵马，却被你这厮深夜挡在了宫墙外。你信不信？老夫实行军法，斩了你！回太尉的话，末将不敢乱了上下尊卑，只是职责在身。夜间宫门下月，不奉王命，末将不敢开门。宫内火光冲天，皇上要有什么危险，你担当得起吗？速速开门，放老夫进去参拜王驾。太尉要杀末将，末将甘愿伏法。若是无旨开门，确实不能。太尉此刻还在宫门外。是的，亲卫第3都督将刘彦琛未曾开门，却将自家用绳索自宫墙上坠了下来，与他当面周旋。这个刘彦琛不错，抬举他一个副都以后。是。末将，亲卫第1都何承勋，有破天大事，要禀告老灵公。你在朝堂的地位尚可，与军中的历练不足。当年顾继位的时候，就是先掌了兵权，才得了天下。戴太尉，声位显著，又是内衙帅臣，末将不得不从，只得任他侍卫。却不料末将交出内库房屋不足1个时辰，大火便烧了起来。末将为内库值守，百死莫赎，只吓得肝胆欲裂，却不知该向何人陈述冤屈，这才斗胆来寻老灵公陈情，实在万死。何承勋，末将在。你好大胆子，当面构陷国家重臣，你可知罪？末将所言句句属实，若有一句虚言，甘愿万死。与我拿下。父亲，今夜代孕举措，确有不妥啊。侄儿，你记着，你继位之后，红军、红右不可继续领兵，否则国中万难安定。阿爹，元宗老臣皆不可托付，儿子该怎么办？先王遗训，善事中原大国，善事中原大国，善事东南市民，善事东南市民，善事军中将校，善事军中将校。若能笼络居家，
可加恩。加恩，我不能。处事要果断永决，万不可做。妇人之仁。儿记下了，儿都记下了。三郎手里的弓箭弩暂时无力，关键是代运，他是秦从亲为刘督名正言顺的掌兵大帅。天亮之前，我还能以论之攻进的名义，将其拒之宫门外。一旦天亮了，他要闯进来，事情便不好办了。应该不至于吧？大为更替，这是何等重大的事情，谁敢掉以轻心呢？眨眨眼睛，说不定老母鸡便变成了鸭。100年来，最不少的便是乱臣贼子。老令公，王上宣呢？令公，你照仪表奏告汴梁天子，请你见交太傅镇海、镇东两镇，节度副使钱弘佐为中书令，吴越国王。老臣奉教。故死之后，诛三郎，夺爵罢兵权，以夺国境，复其本姓，孙承佐。老臣奉教。我上的性命是有了。儿子，有了，是个跳脱之刑。我要拘束他，张军、领军，绝不是他所爱。人心之险恶，你这个当哥哥的，要好好护着他。